他的灵魂，他可以奉献一生为他所爱的人。我相信你一定能够撑过来的，可心。可心，听到我说话没有？你不能够丢下我跟安安，你绝对不能，你不能。杜伟杰，你老婆没事了。你说什么？可心姐醒了。可心醒了。还不赶快进去看他！我可以进去看他吗？美璇，开门！不要躲了，我都知道。知不知道你自己在干什么？就为了1000万，拿自己的生命开玩笑？万一你真的出了什么事，难道要我？难道要我对你内疚一辈子吗？我，万一你真的是，你以为我可以心安理得，无视你对我的付出，继续跟伟林的过生活？你觉得我刘贤耀是你想的那种王八蛋吗？给我一点时间，我会跟伟林离婚，然后娶你。弟叔，弟叔，你会跟伟林？我会跟你结婚，真正合法的在一起，跟一个你想要的家。你一定要那么坚持吗？你知不知道我是为你好？哎，你一定要我说那么明，是不是？对，你最好讲明一点。你好，就因为你之前在杜家发生那么多事情，我不想要你再跟他们家有任何接触，我怕你尴尬啊。哎，你想想看，如果因为这次曾可谦受伤，他们又误会你说是你连累他们的，那你怎么办？你会不会想太多了？你，哎，事情发生之后，杜家上上下下没有一个人怪过我，而且我告诉你啊，如果真的有人怪我的话，我也不会在乎的啦。我不行啊，走啦，走，我回去，我后悔再来。不要，我都到这，走啦。哎，这边人很多，很难看，你这样乱走啦，我们回去，我问你，答应我干嘛？现在怎样？赖世康，你把话说完哦。你刚刚说干妈，你答应干妈怎样？我刚刚说，我答应过干妈，要好好保护你，照顾你啦。是吗？是吗？好啦。是因为今天那个杜伟杰会来，我怕你会看到他啦。就知道这个原因。赖世康，我拜托你，你可不要再胡思乱想啦。我跟杜伟杰不会怎么样的，你放心好不好？那天晚上你自己看到，你也听到啦。他那么爱可见姐，我再怎么白目，我也知道我自己是没有机会的，好不好？而且我跟你讲过几百遍了，对他早就已经死心了啦。到底听不听懂我在讲什么？你知道安心了吗？啊？好了，不要讲了。我跟你讲，反正我现在进去了。等一下呢，我自己会回家，你就不用来接我了。谢谢，拜拜。哎，哎。
真的很烦呢。谁能盼到杜伟杰啊？我是怕你知道事实真相之后会抓狂，想去报仇啦。说出来的感觉真爽，可是不能讲给你听。哇塞！八蛋！啊！有秘密不能讲，感觉真鸟哎！哦，快憋不住了啦！差不多了，应该就这一些了吧？嗯，哥，还有这些。哎，谢天谢地啊！可现总算是没事可以出院了。其实我也没受什么伤，早就应该出院了，只不过伟杰坚持要我多住几天。检查仔细一点总是比较放心。那天你突然昏迷了5个多小时，吓死我了。可切啊，有件事我可真的是要说说你了。还好那根梁掉下来没有打到你，要不然你今天不只是呛伤，可能连命都没了。你这怎么能怪可倩呢？这叫姐妹情深。可倩跟可家是同父异母的亲姐妹，当时的情况这么危机，你说她能够见死不救吗？这叫血浓于水。我也没想这么多，只想着绝对不能让可家受伤。可家是同父异母的亲姐妹，当时的情况这么危机，你说她能够见死不救吗？这叫血浓于水。可倩姐是我同父异母的亲姐姐，这也太搞笑了吧？可能吗？这世界上有这么巧的事情吗？可是我的身份叫做曾克楚，可倩姐叫做曾可倩，而且你不为自己想，你要为我想，你出了什么事情怎么办？佩如，你叹什么气啊？我们一家人是团圆了，可是可家呢，他养母刚过世，家也给烧了，现在剩他一个人孤苦伶仃的，也不知道接下来他有什么计划。可家现在就在一个朋友家里，妈，我想应该是不需要太担心了。朋友不比家人啊，他明明有家人，却不能相认。而且啊，他现在还寄人篱下，想到这一点就让人心疼哦。妈，你别说这些嘛。我妈说的对，其实我也很想跟可家相认，尤其发生这样的事，我想他确实需要帮忙。我待会会跟他联络，看他有没有需要帮忙的地方。这样很好，记得他需要帮什么忙要跟我说。小林啊，你开个门。照顾我，过来过来，
来，过来坐。你刚刚是不是到医院去知道可倩出院了，所以赶到家里来啊？对。哎，来的刚好啊。这家里被烧了，这个等一下吃一下我做的那猪脚面线，去一下煤气。谢谢杜贝贝。其实我有朋友帮忙我，都还好了，而且事情都处理也差不多了。董事长，我今天来是想要弄清楚一件事情。你说。其实我刚刚到医院，你们还没走，可是我……啊，算了算了，我直接讲，你们在病房里面说的话，我全部都听到了。说可倩姐是我的亲姐姐，这是真的吗？董事长，我知道你绝对不会骗我的，所以我才会问你，请老实回答我好不好？这是真的。所以我跟可见姐是……怎么可能？我们是真的。我是你同父异母的姐姐。对我那么好，所以你才会说你会永远的照顾我，所以才会三番两次跑到桃园来看我。结果原来你们大家早就知道了。你们知道多久了啊？可嘉，你不要太多心。其实可欣她知道这件事情，并没有多久。那你怎么知道？你怎么会知道的呢？是我妈先知道的。他看见你离开杜家的时候留给安安的金手链，他就开始怀疑了。因为我爸也送我一条一模一样的。后来我妈跟着你到桃园，看到了你跟你养母，她才确定了这个身份。可嘉，可现在也不想瞒你，当他知道这件事情的时候，他也很想跟你相认，只是他……是啊，我知道这个事情的时候，我跟我妈商量过了。可是他不希望我跟你相认，因为当年的事情对他打击实在太大了，他不想再掀开过去的伤口。所以，我为了尊重他，就只能选择默默对你好。可嘉，你会原谅我吗？爱得太真，太容易让自己牺牲，太容易。他可以奉献一生，为他所爱的人。他不想再掀开过去的伤口，所以，我为了尊重他，就只能选择默默对你好。可嘉，你会原谅我妈吧？可嘉，
我现在真的不知道该说什么好。原来我在这个世界上还有亲人，而且就是你，可见姐。这感觉真的太奇怪了。不要说什么原谅不原谅，我现在根本一点头绪都没有。好了好了，不知道就不要说了，慢慢来，不要急。是啊，我爸说的很对，也难怪你和我们家的缘分会这么深。没关系嘛，慢慢来。可嘉，你用这种方式知道了自己的身世，我想也是天意。这样也好，大家都不需要再隐瞒了。而且啊，我们是亲戚，关系更深了。以后不准再拒绝我们对你的帮助。谢谢董事长，谢谢。所有的东西我都还留着，我总觉得有一天你还会再回来，所以没有让他们动。可嘉，以后这就是你的房间了。伟杰，你请吴嫂把防尘布拿下来，打扫打扫。好，我等下去。是我跟你说的手链，看，一模一样的手链，爸打了一条给我，一条给你，就代表爸对我们的爱是没有区别的。是外遇，所以在我知道自己的身世之后，我从来就没有想过要去找我爸那边的家人。可是现在居然发现，你就是我的亲姐姐。我出车祸的时候，要不是你输血给我，我早就不在这个世界上了。你也是一样啊，如果不是你冲进火场救我，我现在早就已经没有妹了。要不是你帮我跟伟杰生下安安，我也不会有这么美满的家庭。现在还好跟你相认，我的生命就更美满了。记得我说过我好想好想有一个妹妹吧？好高兴认识你哦！我也很开心认识你，好高兴你就是我的姐姐。姐，我的姐姐，我姐姐，我没有了。
可嘉，你有没有想过来我们这里住啊？是啊，我也是这么想的。既然妈先说了，你桃园那个房子也没办法住了，那既然还没有决定是不是要跟赖先生在一起，一直住那边也不是办法，要不要搬过来跟姐住啊？董事长，可倩姐，我想还是暂时先不要好了。为什么不要嘞？我们这人多又热闹，而且彼此还有一个照应啊。现在尤其又是一家人呢。是啊是啊，爸说的没错。可嘉，你说不要，你是不是很在意之前我们瞒你的事情啊？啊，不是不是，绝对不是那原因啦。主要是因为我养母刚刚过世而已，她大半辈子都住在桃园，即便是过世也是在桃园过世。我一直觉得她从来都没有离开，要是我跑太远，我怕她找不到我，她会很慌的，所以我才想要留在桃园好好陪她。既然你这么坚持，那我们就不勉强你了。不过非常欢迎你随时可以过来住几天，妹妹可倩。我平常上班也忙，家里就只有可倩来照顾安安，她也挺孤单的。OK， 没问题的，我一定常常回来的。这是你说的哦，你要是没有来，我去桃园把你抓过来。好。可倩，可家的事情你跟你妈说了吗？我打个电话给她，不过她手机都没有开，我已经留话了，会再继续打的。好，如果有任何新的消息，记得告诉我。或许你妈的忙，我可以帮她。谢谢妈。哎，可嘉，那今天晚上就住这儿。对啊，你们两姐妹那么久没见，应该有很多话要说吧？真让人羡慕哎！我也好希望我有一个姐妹可以这样子聊天聊通宵。那很简单啊，你就把我们俩当做你自己的亲姐妹，这样不就好了吗？真的吗？我看你啊，干脆留下来陪他们一起聊天，这样比较热闹嘛，好不好？不行啦，等一下我还去补习班接雅欣呢，而且我现在头又有点昏，想要早点回家休息。你又头晕了，叫你去医院做检查，你检查了没？还没啊，我想只是一点小头晕，大概跟贫血有关吧，没什么大碍的。你不要掉以轻心，自己的身体要注意。可嘉，那今晚就住下来喽。OK。说定了。好。好了好了，哎，大家吃饭吧，边吃边聊。来来来，多吃点。老公，你在干嘛？我边吃晚餐边想你，边做家事边想你。我看我这辈子都戒不了想你的坏习惯了。爱你的璇。我也在想你，我人在家里，心却跟你在一起。爱你的老公。怎么了？什么事笑得那么开心啊？没有啊，一通诈骗简讯，以为我会被骗，我不是白痴。哎，对了，雅欣睡了吗？雅欣睡了。嗯。不知道怎么搞的，从我妈那边回来之后，头就一直痛到现在。哎，我看你啊，八成是遗传到你妈的高血压了。老公，你可以帮我揉一揉，按一按肩膀吗？头痛按肩膀有什么用？头痛要看医生啊。老公，那你明天陪我去看医生好不好？哎呀，我明天很忙，早上要开会，下午要跟你妈提案，抽不了身。爱的太重。
公，那你明天陪我去看医生好不好？哎呀，我明天很忙，早上要开会，下午要跟你妈提案，抽不了身。好，没关系，那你忙你的。老公，干嘛？你是不是还在气妈叫你去美国的事啊？哎，你今天是怎样啊？一直烦我，好不容易回家想看个电视，我今天上班已经够累了，晚上要被你拖去你家应酬，我好不容易可以放松一下，你现在又在跟我讲这个。这件事我已经不想讨论了。你也知道，我真的是很累啊。而且这件事我们已经讨论过很多次了，你也跟我道歉过很多次。这样子一直跟我道歉啊，好像我很小气，一直不肯原谅你。过去都过去啦，我们就不要再提了，好不好？你自己的身体要自己注意，该看医生就去看，不要等我陪你。十八真的很忙，你要照顾好自己啊，不要让我担心。万一我一担心分心了，没有达到你妈的要求，到时候他要跟我发脾气，你在中间是不是又为难了？好啦，明天记得要去看医生，检查结果怎样再告诉我。睡了，你也好久没有好好的抱抱我了。我们，哎呦啊！我真的很累了，想早点休息。你明天一早还要去医院挂号，早点睡好不好？你刚才不是还说头痛吗？呼小叫什么啊你？刚才老李给我一通电话，你记不记得老李以前在我们餐厅当那个学徒的老李啊？然后呢？他告诉我了一个天大的好消息，你知道什么吗？厨师协会要举办一个2010的江浙民厨大赏，广邀全台的江浙厨师来参加比赛。所以呢？所以我想参赛呀。在杜尔待了这么多年，接触的是法式料理。我有一种心得，把法式料理融入在江浙菜里面。杜方谷啊，我说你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妈，你妈，可佳她要回去了。这么快就要回去了？可佳，我还打算中午啊，请你去杜尔餐厅吃饭呢。下次吧，董事长，因为我一个晚上没有回去，本康他一定会担心我的，所以算了。也好。反正以后机会多的是啊。嗯。啊，伟杰，你不是要去上班吗？顺便送可佳回去吧。我送可佳好了。早上车比较多，伟杰早上还要开会，我怕他上班迟到了。而且我跟可佳昨天晚上还没聊够，趁这个时间可以多聊一会儿。你今天不是要带安安去打疫苗吗？我看这样吧，可健，安安打疫苗重要。所以呢，就让老吴先送我去上班，再送可佳回桃园，这样不就没事了吗？可佳，那我再到桃园去看你。啊，好啊。伯母，杜薇薇，那我先走了啊，你们留步，不用送了。好。哎，有空常来玩。啊，好，谢谢你们招待。嗯，拜拜。拜拜，小心啊。好。这孩子挺可爱的，落落大方，还挺有豪气的呢。哎，
江浙菜比赛的事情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我可是很有把握，只要我……你不能去参加。爱得太真，太容易让自己牺牲，太容易……他可以奉献一生，为他所爱的人。江浙菜比赛的事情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我可是很有把握，只要我……你不能去参加。你说什么？我为什么不能参加？你为什么可以去参加？你……我知道了，你是怕我去参加没得到奖，让你丢脸，对不对？你放心，我呀……没错，你没得奖的确是很丢脸，但是你得了奖问题更大。我们杜尔卖的是法国菜，你去参加江浙菜比赛，你如果得了奖，以后客人到我们杜尔餐厅是要点法国菜呢，还是点江浙菜啊？你为什么要把两件事情混为一谈呢？杜尔卖什么跟我参加江浙菜比赛有什么关系吗？杜尔卖的是法式料理，客人不会弄错的。你是不是想太多了？你不是我想太多，是你想太少。你是我们杜尔的行政主厨，你是杜尔的门面，你站出去就代表我们杜尔，这是不能切割的。可是佩如，好了，你不要再跟我讨价还价的，你不能去参加。可是我，你不要再说了，被你吵的血压都飙高了。我进去吃个药，你下午再到办公室。这个孙可嘉，一个晚上不回来也不打电话给我。好啊，等下等你回来，我如果不教训你，我名字就倒过来写。谢谢你了，我再下一点，慢走。放开！孙可嘉，你昨天一个晚上跑去哪混的？你不回来也不打个电话给我，你是不知道人家会担心你是不是？哎，有，我打了，是你自己电话不通的，你还怪我？我好，我先不跟你撸这个，你先回答我，你昨天晚上到底去哪儿？你给我说清楚。昨天晚上，我遇到一件很赞的事情，你听了一定会替我感到高兴哦。真的？什么事情啊？你知道吗？我找到我的亲姐姐了，而且啊，你知道我亲姐姐是谁吗？就是可倩姐，很意外吗？我自己也想不到，难怪之前她对我那么好，而且我……哎，你怎么知道这件事情的？啊？谁告诉你的？你干嘛那么大声啦？而且你为什么一点都不惊讶的感觉？她问我为什么知道。好像你早就知道的样子。好好好，你先告诉我，到底是谁告诉你的？我自己发现的啦。就昨天啊，昨天我不是要去接可倩姐出院吗？然后我在病房外面，我就听到他们在聊天，他们自己讲出来的。然后嘞？我就想，怎么会这样子呢？这世界上不可能有这种事情发生啊！但是我就想到说，之前可倩姐就已经对我很好了。然后我又想到一些其他种种的迹象，不就越想越奇怪啊？结果我干脆直接杀到杜家，我去问他们，他们就直接告诉我啦，承认啦。哎，我姐还跟我讲说，其实她早就想要认我了。所以呢，他们跟你说什么啊？他们怎么跟你说的？你干嘛那么凶啊你？哎，赖志康，你现在太让我很不爽了。你不要废话，你先回答我，他们到底跟你说了什么啊？我该知道都知道了啦。什么？你都知道了？嗯，对啊，我姐告诉我啊，我姐告诉我，她发现我是她妹妹的整个一个过程，她跟我道歉说啊，其实是因为她妈妈会介意我是她爸爸外遇所生下的小孩，所以她才不敢跟我相认。不过现在已经相认了，她希望我还是去跟她妈妈见面。你不能跟他们见面，我不准。
爱得太真，太容易让自己牺牲。他可以奉献一生，为他所爱的人。他跟我道歉说啊，其实是因为他妈妈会介意我是他爸爸外遇所生下的小孩，所以他才不敢跟我相认。不过现在已经相认了，他希望我还是去跟他妈妈见面。你不能跟他们见面，我不准。喂喂喂，赖世康，你干嘛那么激动啊？你这样很奇怪耶，你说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你不要问啊，总之我不准你再跟杜家人见面啊。好啊，不准见面，那你告诉我为什么？你说清楚啊，说啊。为什么？为什么啊？哎呀，你就照我说的方式去做就对了嘛。哎，你摸摸你自己良心，从小到大我有害过你吗？我都是为了你好，好不好？是没错，但是哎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她是我姐，是我现在这个世界上唯一的亲人而已。而且人家杜家人也一直都对我很好啊。好，就算她真的对你好，那她妈妈嘞？啊！如果他妈能对你好，那才真的见鬼了啦。可是我姐说他会瞧啊。孙可嘉，你少在那边自己骗自己了好不好？你之前喜欢过杜伟杰，你也是女人，你自己摸摸你的良心啊！你会放一个曾经喜欢过自己老公，又是自己爸爸在外面所生的小孩去接近自己老公吗？我看他哦，他根本就是为了想要就近监视你。防止你跟她老公接触，她才对你那么好的啦。好了，不要讲了啦。哎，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会怀疑人啊？我好不容易找到亲人哦，我不替我高兴就算了，还一直说这种话。我告诉你，反正我就是相信我姐，而且现在杜伟杰他是我的姐夫，我更不可能喜欢他了，好吗？孙可嘉，好了，你不要再讲了，你再讲翻脸了。我真的不知道怎么讲你了啦。你，会吧？事情真的就像我刚刚说的一样吗？大嫂，你在照顾安安呢？是啊，刚帮他换完尿布。对了，你怎么会这个时候跑来啊？就有一些事情想找大嫂聊聊，因为大嫂你是学心理的吗？你知道什么事？其实也没什么事啦，就我和贤耀之间出了一些状况。你跟贤耀到底怎么啦？他现在常常会加班到很晚，回到家也总是心不在焉的，而且对我变得很不耐烦。常常我没有说几句话，他就对我发脾气。而且怎么了？而且想要。他已经很久没有碰我了，就算我怎么暗示他，他也都是跟我说他很累，很不耐烦，总是找一堆理由推脱。以前的他从来就不会这样的，以前他就算工作再累，他也不会这样子对家里的事情不闻不问的。我真的不知道怎么了，我现在一点头绪都没有，我根本不知道贤耀他到底在想什么。如果他对我有什么不满的地方，我可以改。大嫂，你可不可以教教我，我应该要怎么做？
先不要想太多，也许是想要最近太忙了，有点忽略你了。要不这样，待会我陪你到外面去走走，散散心好吗？你就别说服我了，我不可能让你去参赛的。佩如，这件事真的一点不能跟你商量了吗？我之所以做这个心太软给你吃，就是希望你能够心软一点吗？你知道我们杜家在台湾做江浙菜是赫赫有名的厨师家族，哎，我爸爸一生就是希望能够得个奖，好证实他的实力，可是他就是苦无机会。现在厨师协会办这么大这么正式一个比赛，这是多难得的机会，你就让我去吗？让我圆了我父亲的梦。你别说了，你别拿你爸当借口，你爸都去世了二十几年了，你现在说这些会不会太迟了？你省省力吧你。可是，不要再说了。你要真的有那么多闲工夫，好好地研究一下杜尔餐厅的菜单吧。很多客人都在反映，杜尔餐厅的菜单一成不变。杜方谷，你不要本末倒置，把杜尔餐厅照顾好才是你应该做的事。可好，我知道了。还有一件事，待会你跟伟杰去 SPA 一趟，我跟小云讨论好了要推出轻食套餐，让去消费的客人垫垫胃。你去跟他们好好的研究该怎么处理吧。说嘛，董事长是为了维护杜尔的名声，难免会想的比较多，这也是为什么他阻止你参加比赛的原因啊。不过如果你参加比赛还得了奖，董事长毕竟是件光荣的事，我想董事长最后还是会接受的。是吗？嗯，我觉得云姐说的蛮有道理的。因为董事长的个性啊，我最清楚了，他的个性就是爱面子跟怕输嘛，如果你赢的话什么都好说啊，不过前提是你一定要赢哦。那一定没问题的，爸，你的实力我了解，一定会赢，没问题。可是，哎呦，你就不要再可是，勇敢报名参加比赛，光荣得第一，让妈知道她的判断是错误的。是啊，如果你真的想参加这个比赛的话，这是唯一的方法喽。当然，我对你有信心。我也是，伯伯。你们真的这么认为？嗯。啊，是当然的。嗯，所以这么决定了，赶快报名吧。好，就这么决定。哎，伯伯，我得先思考一下。我重回这个中华料理界，这第一步要怎么走？当初你爸跟杨秋心外遇生孩子的事情，对我的冲击有多大？可嘉是我妹妹，这是不可能改变的事实。如果你不愿意接受，我也不会放弃继续照顾她的。不管你要什么，我都会想办法给你。如果我要的是杜伟杰呢？为什么我阿布的存款会在你这边？而且为什么里面会有那么多钱啊？啊？哪有啦，里面哪有很多钱啊，你看错了啦。明知道再走可能是煎熬，但是我还是相信只是煎熬。